当天呢，在这边呢，我们一共会有四个站，在这边的活动会有四个站。第一个站是购物站，就是说那些物资全部在那边，工作人士来购物、来选购，那个是购物站。第二个站呢是这个捐钱的站，就是捐款的。如果是有一些社会人士，慷慨的社会人士，他能够比如说他要捐1000块啊、2000块、几百块、500块、600块这样子的，他们可以到彩绘工作坊，他们有一个捐款站，那么会由彩绘那边发出这个有效的收据来给这个可能是100块以上就可以拿有效的收据了，有效的收据，它就是捐款站。同时，它捐款站呢，这些收据的款项同样也是会把它再买加的到，再拿过去。第三个站是收集站。收集站就是说，当工作人士来这个购物站选购了物品之后，他们把这些选购了的物品买了以后，就把它带去这个收集站。像我们那边就会有义工收集这些东西，然后加以打包，然后我们就要在40号送过去再去。最后一个站是也是收集站，但是这个最后的收集站是为一些工作人士，他们希望把一些他们自己原有的一些物资送过来，我们那边会为他们设立这个自己带来的收集站，然后会为工作人士登记，以及做一个简单的登记跟拍照这样子，所以那一个站是为工作人士自己带来的物资，我希望工作人士可以把一些新的物资或者是已经他们买好了的有的物资新的物资带来也是可以，我们也会接受。如果是要方便的话，最好是就是带钱来买当天有的物资更方便。联络方面呢，我们这边可以给大家一个联络电话。如果是有更加多参与，希望参与的商家、参与的赞助商想要捐物资给我们卖的义卖的话，可以联络我本身，我是吴凯军，我的电话是01672577，72577，等下我的资料都在这边，你们可以拍照。还有秘书处是03。office 电话号码0601-2199。上次那一位好简单啊，新手是不是？美女。那么还有就是，如果有捐款，他们有些要写提交的呢，我们也欢迎。就是说，他可以写呢 ，Malaysia Care C E R E R The Villa Association。这个就是彩绘的官方的正式的名称，这个注册的名称。那么同时他们也可以拿到这个数据。那么另外呢，我在这边也呼吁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物资有人捐了，然后义工也是有了来了，就是说我们现在希望是，如果一些商家他们能够提供到我们三吨的楼里，他们可以给到我们这个服务，加上司机啊，当然好，加上司机楼里的司机的话，可以帮助我们，可以帮助我们把所筹集到的物资，在14号当天顺利的把它送到灾区去。14号那一天，我们主要会送去跟大马路然后其他的地区我们会在另外安排，因为一天去不到那么多地方其实我在这里有补充一些，就是1月1号的时候呢，我们一天生活在这一边看到那一边呢，因为最近这几天在我这边的这个全部我们送过去可能比不了，因为是1月4号，就是1月4号就被开始了这些，他们是觉得说，不然是有人送过去，但是呢，肯定那些是不够的，那些文具还开学的，肯定是不够的。所以我们在这里呢，真的是呼吁他们那些商家，还有的就是他们非常缺乏的，就是那些奶粉、那些成人尿片和小孩的尿片，他们非常缺乏。还有的就是奶粉，因为他们在那边很多不是买不到这些东西，因为很多地方的那些缺乏。所以有很多人一直抱着说，哎呀，有很多人已经捐出去了，但是还是有人捐。受影响的，当然不是每一年学校都发生的，就是受影响。
认识，我们不认识他，只是把我们送去他们当地的地方，我们在那边过滤，是尽量的把适合东西也适合的人。啊，我们自己都是做到这样，我们不能够100%的做到最好，但是我们能够尽力而为。啊，其实肯定我们几个没有谈过，我们也希望说可以更多的人，因为我们这人有限啊，一人就这一款嘛，其实一人是已经两个人了哦，因为来这里买东西，因为在这里出来的问题。然后如果说有更多的人来参与，我们这个区域啊也好办起来。真的是呼吁他们来这里，先不谈这里，真的是你如果说你就是个半十里九的二十里几十来这里，把它装备。所以这是一个，因为我们真的是希望啦，希望，因为如果有更多的学生，也刚刚这边也欢迎，如果是说有一些人想要鼓励这些力量的话，来做一些义工的话，可以在当天，可以在当天，在中下午的时段，可以留下来为我们帮忙打包一些东西，或者是搬运一些货品到我们货仓库去，好，那个是可以的，没问题的。讲到这边，大家有什么问题吗？或者是可以好清楚啊，对。那么所以就当时，我们今天别的厂家，就是到现在还有一些，还在不断在更新的，希望在十几天以前会得到更多厂家的支持。然后同时我们会用面子书跟一些社交网络的方式，跟一些传单的方式把我们做好的传单先出去。你们大家如果是收得到的话，你们也把这个传单可以把它再转发出去，让更多的人知道。啊，同时我们到什么面也可以多点的帮我们做这个。